时有一个叫阮籍的人，他是著名的文学家、音乐家，曾经在朝廷做官。他一心想为朝廷出力，但无奈当时的朝政黑暗腐败，他的理想无法实现，终日闷闷不乐。可是当他和几位朋友在一起的时候，情形大为不同，他们唱歌、弹琴、饮酒、作诗，阮籍和平时判若两人。他常常高兴地放声大笑，手舞足蹈，毫不顾及自己的形象。得意忘形，原指高兴时失去了常态，现在多用来讥讽过分得意的狂妄。